会想要唱 Under the Sea。Under the Sea。哎，它真的是一吸，它就咕溜的进到你的嘴巴里耶，好爽啊！一进门就很贴心的，就是给一个大的地图。我觉得超适合在这里交朋友的耶。对啊，啊你很需要。对我很需要。哎，那我们往前面走，看有什么好。哦，第一站我们看一个超酷的东西。这超酷的啦。对，可是他今天休假。对他写今日休假不上班。对，那这是什么东西？这是真心话大冒险产生机耶。对。然后我们跟他拼说啊，就是里面会出一张，就是你可以按一下就跑出张纸。然后如果是大冒险，他可能就会指定你说，哎，要去跟3个对陌生的异性，就是 IG 打卡自拍这，那就可以认识帅哥了。很需要。受不了。我就来了，来这边马上就有一个告白纸。你说如果我抽到告白，我就要直接坐在上面，坐上这个救生椅啊，对，就像救生一样，而且这个麦是有声音的。对，它真的有开关。对，还是我现在就打开讲两句话。还是你哦嗨哟。我落水了。哦，你好顺哦。没有，我可以这样潜下去。我 sorry， 我去捡球哈，我们等下去。掌声鼓励。金鲑鱼好新鲜哦，而且口感很好。对，然后再来是厉害的。对，这我超期待的。我也是。这边自己也有开一间自营的店，对，就是他们的 We， 对他们 We 自己开的店。我们来喝两杯。而且我跟你讲，这家 Jetland 它是亚洲前50大的酒吧，真假的这么厉害？所以这个就是荔枝。对，然后这是你的台虎。哦，然后你们看到，等一下我们就会走到那个包厢区。对，我跟你讲，我觉得每个包厢都超厉害，就是有不同的，对，每个包厢都是不同的风格。你看，像这个是波西米亚风，像这边还有小游戏，对，它随时都会有很多小巧思。你就走在这个地方，你每走到一个地方就会有一个小东西。那我们现在是不是就要准备来打高尔夫？对，可以边打边喝。对，而且我们好像要先进入新手村，因为我们2个都没有打过高尔夫球。对。